并不是说我们这个雷射发束打越多会越好。如果说你的雷射发束过多的话，有时候你是为了皮肤变美，结果却反而造成皮肤的过度伤害。大家好，我是皮肤科林正贤医师。那么今天我要来跟大家谈谈说，我们的皮秒雷射到底要打几发才会有效？会想要谈这个主题呢，最主要是因为呢，我们平常在做治疗的时候很多患者来咨询，常常会问我们说，你们诊所到底皮秒雷射是打几发？人家我去哪一家诊所看，就说他们是保证几发。那事实上，我每次听到这个问题脸上都三条线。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皮秒雷射的效果，雷射的发数并不是唯一的决定因素。如果真的要比发数的话，其实像我平常在做皮秒雷射做全脸的话，常常是4000发、5000发、6000发以上，比起一般人打的1000发、2000发、3000发，其实高出许多。但是其实我们皮秒雷射的发数并不是决定治疗效果一个最重要的因素。这个就好像说你去一家牛排馆，你只比较那一块牛排有多大，可是你却没有在意说这一块牛排的产地是澳洲来的、是美国来的，还是日本的和牛。日本的和牛呢，你到底是 A5 等级的，还是 A1 等级的，还是其实是 B 级的或是 C 级的而已。所以重点并不在于发数的多少，而是你怎么样去设定雷射参数才能达到最好的一个效果。同样的道理，其实坊间你可以看到很多的一个医美诊所呢，它都会告诉你说，我们的皮秒雷射是保证1000发。保证2000发，或是保证3000发。事实上，过度于强调这个发数的多少，并不是非常安全的一件事情。并不是说我们这个雷射发束打越多会越好。如果说你的雷射发束过多的话，有时候你是为了皮肤变美，结果却反而造成皮肤的过度伤害。事实上，你就会看到脸上产生这些白色的斑点，再加上它本来脸上的这些色素，就会产生这种又黑又白，脸上整个花花的感觉所以这个雷射发束并不是我们决定效果唯一的因素。事实上，我们要看皮秒雷射的效果，还有其他的因素要考虑以下我就列举一些影响雷射治疗效果的原因给大家参考。第一个就是雷射机种的选择，在台湾的皮秒雷射其实有非常多不同的品牌，有的皮秒雷射它强调的是它的瞬间尖峰功率很高，那有的皮秒雷射它强调的是说它的雷射波长比较多样化。那以我平常在用的这个探索皮秒雷射升级版来说，它的尖峰功率达到 1.8 GW， 也就是1.8个千兆瓦的尖峰功率，相较于第二名的 1.3 GW， 其实它的尖峰功率高出很多。所以当我们在治疗凹陷型的痘疤，或是在做皮肤老化的处理，或者是一些细纹的改善，它的效果就会比较好一些。也就是说，我们在比较雷射发数多寡的时候，也不要忘记这个雷射它所激发出来的瞬间功率的高低。这个就好像是出拳的时候，这个拳王阿里他出一拳，比起我们这种没练过的人出100拳，威力还要多。所以在考量雷射发数的同时，也要注意这个雷射机种的一个不同。第二个就是雷射波长的一个选择，不同的雷射波长，它的黑色素吸收的效率也不太一样，同时它的穿透深度也不太一样。像532奈米的波长，它黑色素细胞的效率就非常的好，可是它的穿透深度就比较浅。那694奈米跟755奈米的这个波长呢，它黑色素的吸收效率也非常的不错，而且它的穿透深度可以比较深。那1064奈米的这个波长呢，它的穿透深度是最深的，而它的黑色素吸收的效率就比较差一些。所以对于吸收好的这个波长呢，我们需要的发数就不需要这么的多。对于吸收效率比较差的这个波长，我们就需要用比较多的发数，才能达到比较好的一个效果。这个就好像是我们去吃麻辣火锅一样，不太辣的辣椒呢，你加多一点点其实没有什么关系。但是如果你用的是金氏世界纪录第1名的死神辣椒，那么只要一点点量，你可能就会上天堂。所以重点不在于辣椒加了几根，重点在于你辣椒的辣度是有多辣。这个回到我们雷射治疗也是一样的一个结论当你雷射的波长黑色素吸收比较好的时候，你需要的发数就不需要这么多。如果你黑色素吸收的效率比较差，那么你需要的发数自然就会比较多。所以单纯去比较发数其实是没有很大的意义的。那以我们现在所用的探索皮秒雷射升级版来说，它有532奈米的波长、1064奈米的波长，还有694奈米的红宝石雷射的波长。那我们借由这3种不同雷射波长的一个组合，可以针对我们不同层次的色素，达到不同的穿透深度以及不同的吸收效率，这样可以达到最好的一个清除的一个效果，才能把我们脸上的斑斑点点清除干净。
那第三个就是雷射模式的一个选择哈，不同的皮秒雷射它有不同的一个输出模式。以我使用的这个探索皮秒雷射升级版来说，它的模式就有4种，包括 PS 模式，包括 OP 模式，包括 QS 模式，还有 PT 模式。这4种不同模式的不同，在于脉冲时间的一个长短，还有它作用模式的一个差别。那我们借由这4种不同模式的组合，也可以达到很好的治疗效果，而不单单只是着重于发数的一个多少的选择而已。那第4个就是我们不同探头的一个变化。那以我目前在使用的探索皮秒雷射升级版来说，它有高达10种以上不同尺寸大小的探头，同时这里面还包括圆形跟方形不同的形状。那我们借由这种不同尺寸跟不同形状光点的一个组合呢，可以更完美的去除我们的色素。同时，我们探索皮秒雷射升级版的3个波长，包括532、1060还有694，它都可以搭配我们的聚焦透镜，达到提升能量的作用。可以更强化它去除黑色素的能力，还有达到我们改善肤质、促进胶原蛋白增生的一个效果。所以综合以上这4点，你可以发现说，我们在治疗一个脸上的皮肤问题的时候，它不单单是去看雷射发数的多少而已，它还要考虑到许多不同因素的一个组合，不同参数的一个组合，才能达到比较好的效果。这个就好像我们去吃一个日本的冻饭啊，我们除了注意生鱼片食材的新鲜以外，我们也希望这个鱼种的种类比较多样化一些，这样它摆出来才会好看，才能达到我们色香味都完美的一道美食。同样的道理，在我们进行皮秒雷射治疗的时候，我们必须根据每个患者不同的一个皮肤问题，根据他的肤质，我们必须选择适合的雷射机种，到波长的选择，到光点大小的选择，到作用模式的选择，和到最后聚焦透镜的使用，它有非常多种的排列组合，就像孙悟空的72变一样。它有非常多的变化，所以下次打皮秒雷射的时候，千万不要只注意你打了几发，也不要到处比较说，哪一家诊所几发是打了多少钱，因为治疗效果的好坏才是我们最关心的事情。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按赞、订阅，并开启右下角的小铃铛，也就是1.8个千兆，也就是1.8个千兆瓦，你打了几发？